之前有评论说想看我吃自助餐，这不1年2度的日本大使馆自助餐厅，这不就来了吗？今儿咱的口号依旧是不社交只干饭 ，Let's go！ 1937年呐，鬼子发起了政变，先打开了卢沟桥，后进了山海关呐，转眼到了冀中平原吧雅虎黑，鬼子是一个车展，它这个是自卫队的军官啊，永远是自卫队，不可能改变。自卫队，自报的这个好看啊，还有本田的最新的电车，还有这个是马自达吧，都是电车。其实我更感兴趣是这个雅马哈的摩托车，这多少钱现在14万？14万。一种。对比老款的我们涨。咱赶紧进去干饭去，走错方向了啊！这边是跟那个大使合照的啊，这边是饮食。今儿渴了啊，先直接来个酒精吧，不废话，不拖泥带水。然后老妈应该也在这里边啊，但是咱先喝点吧。第二步是找他们这次最贵的食物在哪边，一个是这边，一个是那边。据我所知，应该还是东野的寿司。不在这边啊，不在这边，那就是上次的那个地点。我们先去 check 一下，看见了，大老远我就看见了。这次还是东野啊，是一家江户前寿司的店。哦，对，然后这次啊还有好多展，这个是任天堂吧？我小的时候啊，特别流行的那个 Jump， 还有这个万代。这里边隆重要介绍一下啊，交友游戏最好的 PS5大世界。见到那个以前 PS5的总裁在网上外号就5人书，这次怎么搞那么多 IP 的啊？给钱吧他们。OK， 我们再看看外边棚子，然后还弄了一个这么大的一个 LED 的屏，这绝对是汽车厂家有这个赞助啊！来这儿的人谁会买车呀？要不然就是大使馆，要不然就是来蹭吃喝的。老吴妈出现，跟大家打声招呼呗。哦，可以，拍着呢。啊，拍着呢。今有这些。啊，大家好，老马。好了，开始可以吃了啊！买这屋人太多了，先吃贵的。哦，这个便宜了。正片的开始就开始拿东西了。你看老妈的战术就是边吃边拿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，这血糖，大哥。老外也有素质低的啊，就前面那个黑人女的穿一绿衣服的，刚才直接插队，我跟她白着半天，估计是外交人员吧，所以呢，我不想引起什么问题，所以我就没拍视频。真的。哦，还有章鱼小丸子的，这种便宜的咱都不吃，你知道吧？我跟你说，这种时候以防万一啊，拿2个碟的，这么着先给叠上，然后万一如果说不够拿的话呢，给它一分身，战术。这好炖不吃。照烧鸡腿肉，这个啊不贵，但是呢应该好吃，所以拿点。这是下酒菜，你知道吧？卷心菜包猪肉，咱来一个啊，这应该是白参鱼的天妇罗啊。其实我挺爱吃这个日本这个小菜的，它不是咸菜，咱补充一丢丢的植物纤维。然后这酸梅也来一个，这是炸豆腐。炸豆腐不要便宜，还有呷哺，人家就给操作了啊，然后弄的是那个柚子醋，这个我有点犹豫，先不用了吧。啊，我那边说，人家都问你要不要了，你要啊 ，OK， 找一个地儿踏踏实实吃。就你们看啊，把这个2个，这么着一合体，又出来一个手，干嘛用呢？是拿酒，就这儿吧。来，炸鱼，炸的东西都软了，味道啊都没什么问题，整体来说还够吧。尝尝这个菜卷。我关注您的账号啊，是吗？感谢。今天真的碰到了不少粉丝啊，也特别感谢大家支持我们。尝尝这个呷哺啊，呷哺也不错哎，这肉有点柴。伊东汉堡我喜欢，伊东汉堡。这个我们家也经常买这个。我跟老欧妈先找一点清酒喝啊，只有热的是吧？完事我们再看看吧呢。谢谢。老远觉得巨香，必须得吃点。这不是虾，这是那个白参鱼的肉啊，非常好吃，刚炸出来的。其中一道好像天不拉的卖。等一下，咱们得去拿点酱油。啊，谢谢，多么的豪华！这个时候啊，为了好好享受美食，得找一个没人的地儿。这可以直接拿走吗？啊，好，谢谢。大変啊！飲んだ飲まなかった飲まなくていい。看这大男多好！哎呀。首先，它这个选的这个鱼就特别好，而且我最喜欢他们家的原因是因为这个醋饭，你知道吗？这种江户前的那种赤饭，比较酸，然后呢，我比较喜欢酸的，所以就特别好吃。大男。好长时间没吃这么好。妈呗！来，其实星鳗啊应该是最后吃的啊，但是我先尝尝，这应该也好吃。东麦子起。再来个香油。在大使馆其实吃过2次东野的寿司了，近期去他们店吃一次，去尝尝他们真正的实力。带我去吧，一起去吧。你们说带吗？老吴妈要坐公交车回家，所以她先走了。大家再见，拜拜。
感觉这个颜色很有像古酒。我其实差不多吃饱了，天晴提供的这个红烧肉，日式红烧肉。吃完这红烧肉就想喝啤酒。我出来这个豆腐我给大家推荐一下啊，这个豆腐吃饱喝足了啊。总结一下，从食物角度来说，基本最佳绝对是东野的那个寿司跟炸鱼，它那江户前寿司米啊，还是我比较喜欢的那种。另外啊，现任的这个驻华大使，其实开场白我觉得讲的展望中日关系的修复这块，用北京话来